大概在明天晚上，它就会逐渐移动到台湾的东沙岛海面哦。那目前的话，警戒的区域有，在海面上的话，就是台湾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东沙岛海面以及台湾海峡。在陆地上的警戒范围的话，有恒春半岛、台东县、屏东县以及高雄市。另外，因为预估未来24小时花莲县的降雨量可能会来到超大豪雨的等级哦，所以花莲县也在降雨警戒的范围之内。接着我们就来关心这个台风的降雨哦。首先，我们先从雷达回波图上面来看，目前从今天清晨开始，我们提到逐渐就开始会有一些外围环流的云系移入哦。那目前这样子移入的情形也越来越频繁，所以我们可以注意到整个东半部地区目前都受到这些对流的影响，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些对流里面其实一小颗一小颗里面都有一些比较明显的旋转，甚至会有强阵风的现象。所以它在移入的时候，除了短延时的强降雨之外，也要留意它的强阵风。那另外的话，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的降雨哦。这是从今天凌晨0时，然后一直累积到现在的降雨哦，我们就可以看到，基本上在基隆北海岸北部的山区、宜兰以及花莲都已经有明显的降雨，今天的累积降雨都已经来到100毫米以上。另外，随着这个台风逐渐的接近哦，所以在台东地区、恒春半岛以及兰屿地区哦，这些降雨也开始累积当中哦。目前兰屿是来到82毫米的累积雨量。那预计未来的状况的话，随着这台风逐渐的通过巴士海峡，然后往东沙岛海面方向靠近哦，这样子的状况之下，整个偏东风到东南风为迎风面的东半部地区、北部的山区以及高屏的山区都会带来明显的降雨。这样的降雨将会一直持续到明天的白天，都还是这样的状况。不过到了明天白天，随着台风移动到东沙岛海面，整个风向会转为更偏东南风，在宜兰地区以及基隆北海岸的降雨可能才会稍微有减缓的趋势。那气象署针对这样的状况持续发布豪雨特报。那我们在下午4点50的时候已经更新了豪雨特报，主要就是针对在花莲县的山区以及台东县的山区发布超大豪雨。另外，在花莲县的平地、台东县的平地以及高雄市的山区以及屏东县的山区是大豪雨的区域。另外，宜兰县以及恒春半岛还有兰屿绿岛是豪雨，其他地区的山区或是南部的平地则是大雨的情形。提醒这些区域的朋友要特别的留意。再来，我们来关心一下风势的部分。刚才提到台风逐渐的往东沙岛海面方向靠近哦，因为台风的结构以及台湾地形会有一些交互作用的影响，所以在台风移动的过程当中，各地的风势会有不同的变化。当台风在台湾的东南边的时候，吹的是比较偏向东北风，所以强风的区域会比较偏向是在台湾海峡以及东南部海面，还有恒春半岛。当台风移动到南端的陆地的时候，就会慢慢的强风的区域就会慢慢的在海峡上面的强风就会慢慢的往北移动。另外，南端的陆地这边的强风还是会持续。那当台风移动到东沙岛海面的时候，这时候台湾附近的风场就会逐渐转为比较偏向东南风，这时候强风的区域就会更局限在于东北部这一块。另外还有在南端陆地这一块是比较容易会有强风。另外就是南部的陆地，因为比较靠近这个台风的中心所以南部的陆地也会开始慢慢出现了强风。所以我们从未来的风力的预测也可以看到这样的情形。今天晚上目前还是有可能会出现强风的区域，还是会比较着重在海峡的区域，另外就是东南部这一块，那都还是有可能，尤其是比较靠近这个恒春半岛这一块，还是有可能会出现12到13级左右的强阵风。到了清晨，随着台风逐渐的移动往东沙岛海面，所以强风的区域还有因为它远离的关系，南端陆地的风力会慢慢的减小，大概到10级左右的强阵风。另外我们也可以注意到西北部的沿海这边也开始有可能会有10级左右的强阵风出现另外在
马祖以及金门这些区域也有可能会有10级左右的强风。到了明天的白天这段时间，刚才提到强风的区域会更集中在基隆北海岸这一块，另外南端的陆地就是在恒春半岛这一块的强风还是会持续有10级左右的强风，另外在西南部的沿海也慢慢会有8到9级的强风，所以随着台风带逐渐的移动各地的强风会慢慢会有不同的变化。最后我们来关心一下海面上的风浪。我们从风浪的观测，我们就可以看到，基本上在东半边是比较明显有出现大浪的区域，普遍都有出现3公尺以上，甚至到6公尺左右的浪高，尤其是在兰屿以及台东浮标，曾经有观测到6到8米左右的浪高。那另外的话，就是在西半部的这个海面，其实也有普遍出现3公尺左右的浪高。那我们从今天的波浪预测图就可以看到，台湾附近各海面普遍都会出现3公尺的浪高，尤其在比较靠近台风中心的这个区域，有可能会有5到7米，甚至10米以上的浪高。到了明天白天以及明天的晚上，台风逐渐的往东沙岛海面移动，